欧卡和美卡的 1.55 正式版已经更新，各位赛博司机好啊，欢迎回到我的欧卡节目。这是近年来从测试版到正式版间隔时间比较短的一次版本更新。那本期视频来看一下在 1.55 里欧卡和美卡有什么新的变化。去年沃尔沃 FH6 更新的时候，我曾经在评论区里信誓旦旦地表示沃尔沃 FH 改装包不会适配 FH6， 没想到才过半年就被 SCS 迅速打脸。FH 改装包在 1.55 中正式适配 FH6 车型，增加了大量改装包定制配件，比如遮光板、防撞网，前脸和前保险杠也可以改成全镀铬样式。如果你选择的是常规版的 FH6， 前脸还可以选择加装2个尺寸巨大的前防撞网、油箱侧裙，后保险杠和后挡泥板也适配了 FH 改装包配件。内饰部分适配改装包的2个桌板以及摆件，3款改装包的窗帘也已经适配。沃尔沃 FH 改装包也正在参与 Steam 夏季促销，打折价10元，同时能适配 FH4、FH5、FH6 3款车型，还是强烈推荐入手。驾驶学院第2章内容正式上线，第2章的内容对比第1章的难度可以说是指数级上升，不仅是驾驶场景难度大幅增加，在第2章里不再像第1章那样在每个场景开始前还有场景通关的指导，第2章里怎么通关只能依靠玩家自己的驾驶经验。驾校第2章还给每个场景都设置了通过条件，比如这个拐角处倒车入库的场景，你必须在6分钟内完成，并且前进和倒车最多只能切换6次，否则哪怕没发生碰撞也算失败。这还没完，如果你想在这个场景拿到3星评价，你还需要满足在1分钟内完成倒车，不切换前进档，并且只使用车内视角的条件才能拿到3星评价。这个星级评价会影响驾驶学院的奖励，比如完成之前的第1个驾校章节会获得蓝色锥桶和1个涂装奖励，如果完成第2个驾校章节会获得橙色锥桶奖励，但是只有在第2个章节里的所有场景里都获得3星评价，才能获得金色锥桶奖励和1个挂车涂装。之前的驾校模式里，如果你在某个场景里失败，重新开始需要再播放一次过场动画，还需要重新给车辆打火、挂档、松手刹才能重新开始场景，过程非常繁琐。在 1.55 的按键设置里新增了驾驶学院场景快速重启的按钮，手动分配1个按键，如果在驾校第2章场景里失败后按下这个按键，就能直接跳过过场动画，并且车辆是启动状态，只需要挂档松手刹就能再次进行场景驾驶。注意这个功能不能在驾校第1章里使用。1.55 里引入了异步加载功能，作用是让读条界面和游戏更加流畅，并且减少卡顿。可能是我几乎没装模组的原因，读条界面的速度我没有感觉有明显变化。另外在读条界面和登录界面下方新增了1个转圈的图标。我在欧卡最新的西巴尔干和希腊地图分别找了2段相同的路形式，帧数也没有明显差异。画质和帧数的提升是一个需要不断调校优化的过程，很难指望一个新功能立刻能带来变化。1.55 的画质里增加了对不同设置选项的预览功能，比如你可以看到不同阴影设置的预览效果，不同植被细节设置的差异，以及不同的天气效果设置差异。另外还提示了不同选项对于游戏性能帧数的影响，以及提示该功能是否需要重新启动游戏才能生效，非常实用的功能。如果你想更详细的了解欧卡画质设定，可以观看我制作的关于画质设定的这期视频。在之前的游戏版本中，如果你拖动地图后想回到当前位置，就需要再次拖动地图，过程比较繁琐。在 1.55 中新增了我的位置功能，当你拖动地图后想回到当前所在位置，只需要按下字母 F 键就能一键回到当前位置。电子邮件的界面进行了重新设计，新的邮件界面不管是阅读邮件标题还是观看邮件内容都更加直观。不过现有的游戏内容电子邮件功能有些鸡肋，游戏里我已经很久没有打开过电子邮件界面。1.55 里对成就系统进行了更改，比如之前比较变态的100%探索成就变成探索4万公里道路就能达成，或者是之前需要发现西巴尔干地图的所有城市才能获得探索成就，现在更改为只需要发现其中的20座城市就可以获得成就。总之就是大幅度降低了许多成就的达成条件，所以如果你刚更新 1.55 版本，可能会跳出许多刚达成的成就。接着看下美卡在 1.55 里更新了2款车辆，
在2023年12月更新的肯沃斯新款 T680 之后，很长一段时间内这款车型的驾驶舱、底盘、发动机、变速箱都只有一种规格。在 1.5 里更新了新款 T680 的另外2种驾驶舱尺寸，新增了3款底盘，并且拥有更多的发动机和变速箱规格可选。玩家基本可以自定义新款 T680 所需要的外观和配件。去年10月更新的第5代弗莱纳卡斯卡迪亚也进行了更新，现在可以选择增加遮阳板，新增了一款黑色内饰，并且现在新款弗莱纳可以选择机械仪表盘。我认为游戏里弗莱纳的机械仪表盘可读性远超液晶仪表盘。以上就是欧卡和美卡在 1.55 版本中更新的主要内容。其实近几年欧卡和美卡的第2个版本更新基本都在8、9月份，今年是刚7月初就更新。下半年的 1.56 版本或许又是一次更新内容非常丰富的版本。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，如果觉得视频有帮助就请给我点个赞。最后祝大家游戏愉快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